在这专题里面，智慧控制锁让我们学到了许多之前不懂的技术原理。一开始是单纯为了生活更便利，也同时想把自己的想法应用在现实上。在完成这专题的过程中，也历经了不少失败与挫折。不过为了能顺利完成，也愿意一一去克服所有难题。从有想法却又不太会的情况下，到如今能将成品完成，其实是件非常大的挑战。为了能把智慧控制锁完成，我们也愿意去尝试去实现对我们来说从来没有挑战过的事。